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老尤，欢迎收看历史上的今天。今天是9月6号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在历史上今天都发生了哪些重要的事情。那些事我们依然记得，那些话我们铭记在册。1522年9月6号，麦哲伦环球航海船队成功返回西班牙。探险家麦哲伦船队的18名幸存者乘坐仅存的最后一艘船返回西班牙，完成了人类历史上首次环球航行。1519年8月，由麦哲伦率领的航海团队由5条海船234人组成，从西班牙的塞维利亚外港出发。船队的每条船都配备了火枪、大炮，每个人都带着尖刀、短剑，船上也装满了各种商品。1520年8月底，船队驶出圣胡安港，沿大西洋海岸继续南航，准备寻找通往南海的海峡。经过3天的航行，他们找到了一条通往南海的峡道，这也就是后人所称的麦哲伦海峡。麦哲伦率领团队沿着这个海峡走了20多天，终于到达了海峡的西口，走出了这个海峡。然而呈现在他们眼前的是一片风平浪静、浩瀚无边的南海。经历了100多天的航行，一直没有遭遇大风大浪，于是麦哲伦就给南海起了个名字，叫做太平洋。然而不幸的是，在1521年4月的一个晚上，麦哲伦率领的船队和当地一个小岛的岛民发生冲突。在战斗中，麦哲伦被当地岛民用乱斧砍死。麦哲伦死后，船队继续航行，终于在1522年9月6号，仅存的最后一条船维多利亚号返回西班牙。这次历时3年的环球航行，以有力的事实证明了地球是圆的。此外，麦哲伦团队还向世人证明，地球的表面大部分地区不是陆地，而是海洋。世界各地的海洋不是相互隔离的，而是一个统一的完整水域。由此可见，麦哲伦率领的船队为人类历史的发展做出了不可磨灭的贡献。1937年9月6号，中华苏维埃共和国改为中华民国陕甘宁边区。1935年10月，中央红军主力长征到陕北后，建立了中华苏维埃人民共和国中央政府西北办事处，使陕北成为革命的中心根据地。1937年9月6号，根据国共两党关于国共合作的协议，中国共产党将陕甘苏区改名为陕甘宁边区，并成立了边区政府，由林伯渠担任主席。陕甘宁边区包括陕西、甘肃、宁夏3省交界的一部分，共有23个县，人口约150万，首府设在延安。边区大部分为黄土高原，但土地肥沃，适宜发展农业和畜牧业。抗日战争时期，陕甘宁边区是中共中央和中央军委所在地，也是敌后抗日战争的政治指导中心。1976年9月6号，苏联飞行员维克多·别列科中尉驾驶米格25飞机叛逃日本，成为历史上最著名、影响巨大的一起飞行员驾机叛逃事件。在1976年9月，日本北海道函馆民用机场突然落下一架战机，这架战机在没有任何通报的情况下，就直接降落在了跑道上。当时还因为跑道的长度不够，甚至冲出了主跑道。由于语言的障碍，经过几个小时的交流之后，日本方面才知道，这是苏联飞行员别列科驾驶着苏联当时最先进的米格25战斗机叛逃到了日本。在当时，对于西方国家来说，苏联的米格25是非常先进的战机。由于苏联方面对米格25采取严格的保密，使得西方国家对于它的性能和设计一无所知。然而，别列科主动驾机叛逃日本，对于西方来说，这是一份巨大的厚礼。得到米格25之后，美国等西方国家顶着来自苏联的巨大压力，对其进行了全面的检查分析，然后进行重新组装后送回苏联。当时苏联对别列科可以说是恨之入骨，已将其除之而后快。但是别列科却已得到时任美国总统
卡特的亲自批准，成为了美国公民，并且还成了美国的一名航空工程师。在苏联解体之后，1996年，别列科重返故乡，重新踏上阔别20年的故土。1997年9月6号，戴安娜王妃的葬礼在英国西敏寺举行，全球至少2500万人通过电视收看了这场葬礼。1997年8月30号晚，当时的戴安娜和查尔斯王子离婚已有1年。当晚，戴安娜和她的富豪男友多迪·法耶兹乘坐在一辆奔驰车内，在法国巴黎阿尔马桥的隧道中遭遇狗仔队的追踪。在试图甩掉狗仔队的过程中，司机驾驶失控，越过行车线，撞向灯柱和石墙后，戴安娜和多迪均在车祸中死亡。然而，让人无法接受的是，车祸发生后，在场的狗仔队只顾在车祸现场不停拍照，而没有进行及时的协助抢救。因此，有关媒体的操守问题成为社会讨论的焦点。这起车祸也成为震惊世界的社会焦点，同时也引发各种关于政治阴谋的猜测。此外，在9月6号发生的事情还有1939年9月6号，二战中南非向德国宣战。1948年9月6号，朱莉安娜在阿姆斯特丹登基成为荷兰女王。1968年9月6号，非洲南部的内陆国家斯威士兰宣布独立。1984年9月6号，韩国总统全斗焕历史性访问日本。1991年9月6号，苏联承认波罗的海3国独立，这3个国家分别是爱沙尼亚、拉脱维亚和立陶宛。2008年9月6号，中国北京第13届残疾人奥运会开幕。好，以上就是历史上今天发生的事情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，欢迎订阅关注我的频道，也欢迎大家转发留言和点赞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那些事我们依然记得，那些话我们铭记在册，那些歌我们依然听着，那些人他们早已散了，那些画面他们早已定格，那些笑话他们不再可乐，那些情歌现在都没人唱了，那些记忆他们都随风散了，那些岁月不知散落在哪个街头，那些怀念还有多少人在执着不休，那些曾经感动的旋律还有谁在厮守，那些失去的感动还要流逝多久。